谢。本期节目不说人生道理，不纠结鸡毛小事，也不聊八卦八明星，咱们聊点儿班主任不管，辅导员不教，嘿嘿，但是朋友们聊起都会会心一笑的话题。嘿嘿嘿嘿，我是好好学习的梅蕊。大家好，我是天天向上的帅豹啊，我不是天天兄弟。耶，讲招摇撞骗了是吧，大钻？你知道大学有几门必修课吗？你上过大学？我没上过。大学必修课？啊，马哲、毛概，还有恋爱。我看你满只说了最后一个，其他两个都还挂着吧？没记住吧？这个恋爱啊，现在已经成为了大学生活的重要组成部分了。哎，宝贝，你不要问我为什么，宽广式的原理效率。低消费的恋爱成本，还有理想主义的爱情观，这三把干柴伴随着花季男女寂寞躁动的心，使得大学啊，成为了恋爱最完美的温床。你怎么可以这么做作？你的表情，他骂你吗？还温床？哎，都说是温床了。所谓的温床啊，就是这两口子温存着，温存着。这也产生了大学的三大怪象：校园灵异事件，哎，校外药店，哎。塑料袋啊，比这药还多啊！夜晚草丛里啊，人比虫多，处子之身呢、啊？哪看来的这乱七八糟？那随着大学生在性观念上的普遍开放化呢，男女间的恋爱关系的进度啊，也像坐上了飞驰的高铁般，这就导致了这个学校周围的那一圈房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详情请看《大学搜有聊》20期。不行，真爱。哎，这大学校园啊，房是越来越多，嗯，房是。也是越来越多，哈、啊，这让这个有处女情结的这个学长啊，很是痛心呐、啊。痛什么心呀、啊？那我们接下来用这个严肃的态度来看一看大学生们对待这种现象都是怎么看的呢？我们一起。我说在大学里面，你看到的，你觉得是处女多还是非处女多？我看到的应该是处女多吧，处女多吧，非，这我真看不出来。嗯，非处女多吧，非处女比较多吧。好像是处女多吧，是非处女多，处女多吧。哎，我又没有一个个上过，我哪知道去？如果你跟你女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你发现她不是处女，你会怎么想？那么，其实吧，处女不处女这件事情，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关系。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比较那个就行了。为什么一定要有这种问题呢？感觉不是很好吧？心里还是有点落差吧，我就不太喜欢这样了。我是基督徒嘛，嗯，然后因为我们是就是婚前是不允许有这种行为的，有点难过，但是还是会有点生气的。这个非常难回答，以前可能不能接受，但是现在可能会慢慢可以接受。能不想比较正常，谁还没有一个惨不忍睹的过去呢？那你会怎么做呢？能怎么做，日子还要过呀，觉得很正常。现在的女孩子基本如果爱上一个人的时候，她基本都会毫无保留，不大会介意吧。哇哈，这种问题很尖锐，我觉得我是不能接受的。那肯定很不爽啊，那还能怎么想，是个人都挺那啥的，怪怪的，是不是？这个有点难，因为好像就是因为我的。懂了吧？哦、我操！没想到他已经不是第一次了。算了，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悲伤。你妈，这回居然已经不是处了！我操，我要跟他分手！倒霉，老子活了这么大，还没处上过。哎，不管了，能上就上吧。嘿，帅哥，再来一次吧。学姐，请相信我是纯洁的。好，那么近期呢，是在网络上再现了近十年来讨论热烈但一直少有媒体搬上台面的这么一个深度剖析的话题。那么这个话题是什么呢？我的女朋友不是处女，我该怎么办呢？
其实我男人啊就分三类啊，这第一类呢就是不管三七二十一爽完再说行啊，这一类的男人呢一般发生在这个极度空虚寂寞冷的男屌丝和这个对此事司空见惯的花花公子的身上，不过二者呀却有极大的深层次的差别啊，一个呢是计不得时啊，另外一个呢是习惯使然。不过他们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哎，既然已经不是第一次了，那么是第二种类型呢，就是文字噩耗、纯洁幼小心灵严重受打击、无脸跑调型啊，这种完美主义者呢我们也是可以理解的。这种人呢一般第一个反应就是，我操，竟然是二手车。没错，二手车呢永远都是二手车，你永远不知道他被谁开过，开过多少公里，在哪里修过，在哪里被撞过，在哪里漏油，甚至是主人还垫不垫油。还有最后一种类型的人呢，就是 I don't care 型啊，不过呢其实女生他们也是受害者，经历几个人渣怎能轻易当妈，况且这个社会幼儿园的处女她其实也不多了。哎，别先别骂我啊，哎，你不知道这个社会有多少禽兽官员，他们已经开始喜欢幼女了吗？当然了，本节目对物质化的女生和极端主义的回复者抱以不支持的态度。当然了，我也不会在此大发诸如几千年儒家文化注重的贞操观啊、土崩瓦解之类的大字眼儿。毕竟呢，处女情结也算是中国人的传统观念了。不过此事儿，我一个人其实说了也不算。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看一下如今在我们所受的教育文化的熏陶下，我们的大学的男生女生们他们是怎么看待这个事儿的。觉得中国就是为什么会有处女情结呢？中国这受我们传统的影响特别大。你老公娶你一个，你当然是希望两个人都是相对纯洁的。我再怎么开放，我还没有到达这种境界。我觉得算一种背叛吧。一直以来不太理解。处女情结代表他们一种拥有的那种象征吗？可能是我自己的问题，但是其实大多数人都不会太在意。感觉应该喜欢的人应该是个完整的更好点。是男的都会有处女情结吧，应该是一些屌丝幻想出来的，因为他们认为自己是处男，完事之后就必须要求自个儿对象是处女，谁知道他们连对象都没有。那你觉得这种东西对女生来说公平吗？公平吗？一部分来讲不公平吧，可能啊。我觉得公平的吧，这个中国嘛就是这样子的。如果我是个男的，我觉得我挺支持他们的。男生在意你这一点的话，说明也是更在意你，这只是一点体现你个人的人格之类的。我是有苦衷的。你说待我长发及腰，你就娶我的？我真的是有苦衷的。只不过是曾经爱错过一个人。我都说了我是有苦衷的。告诉我，你是不是只爱过我的身体？我真的是有苦衷的呀。实际上啊，这个处女情结呢是在秦汉时期就产生的礼教奇葩。女人呢手点手工纱，贞操立牌坊，男人却是妻妾环绕，享受着后宫佳丽三千。但是深受封建礼教压迫的古代女性呢，还是一直接受并恪守着。待字闺中的这个姑娘，胳膊稍微被这个陌生人碰了一下，那都要拿出清白以丢、非礼不嫁的气势。已婚的妇女呢，更是稍有不慎啊，就会有各种像进猪笼啊等等等等等等酷刑等等。其实我觉得大部分最终啊，都是被动的接受事实。绝大多数的男生呢，在面临这个问题的时候，正是木已成舟的重要时刻。很多绿茶婊呢，往往在天宫一号对接的关键时刻告诉男方自己的过去，你就会发现，其实事实证明是，只有在这个时候的男生才会用下半身思考，最终接受用纯洁换技术的客观事实。但是呢，很多男生忘记了，绿茶婊、物质女并不能代替所有的女生。就像是莎士比亚曾经说过的，比起男生下半身思考投入爱河的女生，往往都是智商低。哎，这明明是居里夫人说的。滚。反正呢，就是变成了根本不会思考的这种动物。其实啊，真爱两个字对于大多数的女生还是恋爱里最重要的一个因素。那么男生们对于爱情和处女之间的抉择会是怎样的呢？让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女生是不是处女会不会影响这段爱情？可能多少会一些吧。正常平时不会影响。我觉得如果两个人吵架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会牵涉到一点情绪。如果两个人生活还有自己的理想能够凑在一起的话，可能应该还是可以相互理解的吧。
会的吧，毕竟有其他的男人已经，对吧？对吧？对。这个感情跟还是有差别的。看你遇到的男的怎么样了，他要是真的喜欢你，有些事也就无所谓了。啊，就是谈恋爱嘛，但是不带结婚的。自己想想的话，如果你真的深爱你女朋友的话，你不会去计较那么多的。不多，最多一点点而已。一时的错误嘛，也不能说是永久性的嘛。如果他之前跟我说就不会嘛，如果没有的话那就会了。但是这种东西也勉强不来，如果不是的话，但是又很喜欢，那也没办法。你一个男的，你可能也会有经历过好几个女朋友之后才可能走到结婚的时候，那在之前你也可能跟别的女孩子发生关系。Really， 你觉得这重要吗？我觉得真爱才最重要啊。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就结束了。我跟你讲，期待下一期。哎，好像咱们俩起大早，应该再说点啊。对，大早上起来就这么做做，再做做一点。哎，说几个评论吧。啊，回复啊，我们有网友回复到啊，说这个我们俩大四毕业了，你说这个有聊怎么办呢？怎么办呢？给点钱就继续办吧。给钱就办啊！我们俩多爱钱，很现实的问题，给钱就办啊！还有一个那个女网友啊，在看我们大学搜有聊，突然被她男朋友看见了，怒斥她，你不能看这种东西的，你们。啊，是是，伤风败俗。你说像这种节目啊，都是老盘一手策划的，我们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期节目所有的言论都与主持人无关。太慌，我都怕警察叔叔到时候抓我。抓不老盘吧，抓他，你知道吗？这个老盘策划这一期啊，放裤围都说不出口。然后我女朋友经常教导我说，你不要再搜我聊一路，你说这把我带坏了都。你把老盘带坏了，老盘以前还仅仅只是猥琐，但是被你这么一带是吧？好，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我跟你一样，期待下一期。拜拜拜拜。